龙珠作者鸟山明去世的消息令无数人扼腕。我们今天就一起来盘点一下龙珠里出现的这些载具，你认识几个呢？第一辆汽车是第2集布尔玛出场时驾驶的车，它就是雷诺5 Turbo。雷诺5是70、80年代的车，加了 Turbo 用现在的说法就是高性能版了。这辆车大家肯定一眼就认出来了吧？大众甲壳虫，上世纪70年代最畅销的车型，在《名侦探柯南》里也是阿笠博士的座驾。这张图也很好猜，会二手车啊！保时捷 Porsche 914 Cabriolet 是1981年基于911 Targa 的成品。这辆车的造型明显要老一点，像极了20世纪20到30年代的赛车，椭圆的标志，红色的字体。我猜测是以布加迪 Type 19作为基础画出来的。接下来看看出现的2款越野车吧。这2款越野车不仅有悠久的历史，如今也非常的火爆。一辆就是美国的吉普牧马人，它的前身诞生于2战；另一辆就是日本本土 Suzuki 生产的吉姆尼，外观非常卡通，同时也拥有强烈的复古风格。这2款都是在越野爱好者心中享有高地位的车型。龙珠 Z 第6卷封面的这辆车，标志性的拉花，很容易想到的就是 Selby Mustang。而这辆车的后窗不理上海话的 Toyota， 它就是丰田 MR2。MR 简单的来说就是中置两座的意思，是80年代日系跑车的黄金时代的中置发动机小跑车。电影《古惑仔之人》在江湖里陈浩南开的车也是它。除了汽车以外，也偏爱摩托车。第2集悟空把雷诺弄坏后，胶囊扔出来的这辆车，在现实中没有参考的原型。然后就是大家熟悉的布尔玛战车，原型是1955年 Motor Gold CV8500。在他的笔下，由于现实车为原型的，还有很多虚构的车，在现实中并不存在的，都被画到了漫画里，增添了更多的乐趣，陪伴我们度过童年。他的作品跨越了文化和国界，给全球每一代人带来了快乐。愿鸟山明老师在龙珠世界里自由飞翔。